怎么被另眼相待呢？我也是捧钱要去投资啊，现在印度呢还是把中资拒之于门外吗？我们来问问朱老师。确实这真的是很特别哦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莫迪这几年就是大量的招商哦，啊、尤其是科技业、汽车业，真的是会非常非常的欢迎哦。你像之前讲掉电动车，是莫迪亲自到美国去拜访马斯克，是马斯克其实本来没有那么想要去印度的，可是盛情难却嘛，人家总理都亲自来拜访我，我不去都不行了嘛，所以呢，马斯克的特斯拉就去了，可是比亚迪耶，现在全世界是跟特斯拉争龙头的哦。对，那他已经说我要去你印度投资，第一个我要投资10亿美金，金额也不少吧。第二个，你印度就跟中国一样，都不准人家独资，说要合资。比亚迪说我也找当地厂商合资啊，是完全符合你的要求，金额也够多，而且我也有技术哦，我不是没有技术哦，我什么都具备。结果印度居然说 no。不欢迎你来，对，原因这就很神奇了。他说基于安全问题，用国安理由又用国安理由了，所有其他厂商去都很欢迎，为什么电动车就不欢迎呢？因为大家也知道，电动车有很多的sensor，很多的摄影机啊什么的，在路上跑，是不是就担心这个中国制造可能对他们印度又有什么样的、对嘛？你看当年是不是在中南海要举行会议，是有一段时间就说特斯拉车不准进入特区，对，理由是一样的嘛。啊，所以你看到，结果这个比亚迪就真的就是踢到铁板了，你该要求的我都做到了，你还是不行，对，还是不行。好，那当然很有人想到，是不是还是有很多的中国跟印度之间的恩怨情仇？尤其我们前一段讲到，印度之前就修理中国的手机厂嘛，尤其是小米本来在印度市占率是第一名的，就被修理，就往下掉。好，那是讲到这个。两国之间的恩怨情仇，大家一定想到2020年的这个边界的这些争议啊。是，结果大家都以为事情已经到此告一段落，没想到印度最近拍了一部电影，对，就在讲这件事情。对，他们很奇妙，但是他们那是大印度的思想，所以到最后他们拍那个边界，两个人打来打去，丢石头狼牙棒，然后是印度人赢了。对啊，好，那这部电影叫做《印度人》。好，那个。有媒体去访问这个导演，导演就也不讳言的说，没有错，我就是爱国主义，所以我就是要拍这部片子。对，好，虽然他在片子里面其实从头到尾都没有明说我的对手是中国，对，可是透露很多的情节，就跟你讲，基本上就是在讲2020年的事情啊。好，譬如说呢，主角就有意无意喊了一句 China。对，好，那再来呢，我也看过他的预告片哦，车子里面的一些。敌人的车牌竟然有中文字，对，而且他那个他的敌人穿的衣服就很像解放军的制服，对，而且他们用的旗子就像中国的五星旗，红色底再加上一个黄色的星星，是，所以这一来真的是把中国给气炸了，中国就说，哎呀，你这拍的这个抗中神剧，基本上就是在侮辱我们嘛，因为里面呢。印度方面的主角是6个人，对，6个杂牌军居然可以把中国几百个人的部队给打得落花流水。是，那印度这中国就说，你真的是太夸张，你剧情怎么可以这么扯？我正规军打不赢你6个杂牌军，甚至很多的影射当年的情节，就是刚至于提到的，连狼牙棒都出来了。好，所以呢，结果中国自己的网友就出来讲的，你拍。中国拍抗日神剧也没有好到哪里去，更夸张的情节都有嘛。好，所以就凸显这两国之间的恩怨情仇啊。我们再回到这个汽车厂的问题哦。印度呢，它是全世界现在以去年来说，已经是全世界第三大的汽车市场，可是电动车的占比非常非常低。大家看到右边的图表，那条线你往最左边就是现在的情况。电动车市占率几乎是零。对，可是这几乎是零当中呢，居然塔塔拿了85%，哇！你要在印度市场要打赢当地的厂商，真的是有困难，是，除非你真的就是秀个短袜。对，所以你看它油车里面的第一名是谁？是日本的铃木汽车。嗯哼，铃木汽车我们知道它在日本算小厂嘛，可是居然可以在印度是第一名，嗯、因为它本来就都出小车，是便宜又大碗。好，所以回到了电动车，大家看到这个右边的图右上角。告诉你，印度未来一定会跟上世界潮流嘛？所以预估到2030年的时候，它一年要卖150万辆车。可是你怎么跟塔塔打？对，塔塔已经是印度的龙头了，那而且他的动作不是这样子，他现在也开始到国外外国去找元首，所以他第一个想到的是谁？他的宗主国。嗯哼。
英国嘛，所以呢，塔塔到英国去设了电池厂，大家想，英国电动车电池有较厉害吗？应该没有吧？那英国的人力成本也很高嘛，是，而且英国现在已经脱欧了，你在英国设了厂，难道你想要卖欧洲吗？对，也没道理啊。如果你要卖欧洲，你要在欧盟会员国嘛，那他在想什么？对，好，原因是因为他生产的电池其实他不是要卖到其他地方去，他是要给两台车子用，一个就是捷豹，就是 Jaguar，另外一个叫做 Range Rover 入华，因为这两个都是塔塔的哦。早大家可能这个观众很以为都他还是英国车，没有错，牌子是英国的，可是事实上这两台车子的这个经营权或者说所有权早在2008年都已经被塔塔买下来了，所以塔塔在英国设厂一方面当然是着重英国本土上，因为这两个车子在当地还是有市场，另外一方面呢就是我还是为了我自己嘛，所以说你要打赢塔塔真的还有的拼的。